应该这个双座啊，就是假夫座，就是或者是半假夫座也可以。然后第二法的话呢，就是你这个娘叔呢坐这个灯影，就是坐灯影的时候呢，应该就是右手在上面，左手在下面，就是然后两个拇指呢接住，放在这个膝下。第三个呢，就是整个这个脊椎的话呢，就是正直啊，就不能呢就是弯弯曲曲啊，应该也并不能呢就是往这个后仰。然后第四个的话呢，就是这个颈部啊，就是、稍微就是往前俯啊，就是也不能就是往后，也不能就是左右都这个歪，就是应该往稍微呢就是往前俯。然后第五个的话呢，就是肩臂的话呢，就是后胀，就是或者说是竖胀。第六个的话呢，就是我们这个双目呢直视鼻尖。第七个呢，就是舌头地上上来，你要入座的时候呢，先就是在你的这个舒适的坐垫上呢做一个披露气法，然后心呢就是完全的这个放下来，稍微就是坐一会儿。就是右手的做那个金刚圈，这个右手呢就是压着这个大腿的动着的，就是那种动脉，然后压着那个大腿的梗。左手的话呢就是什么三股金刚树一呢，就是压着这个左臂以后的话呢，就是从那个右鼻孔当中呢就是出这个三次气啊，出三次气的时候呢，我们这个心里面呢就是观相啊，就是从无始以来，就是其他一切众生，尤其是诚心为主这个塑造的一切罪业的话呢，就是以那个白色的这种气体的形象呢，就是往外排出，出这个三次气。这的话呢，这个左手呢就是做那个金刚拳，也是压这个大腿的根，然后从右手呢可以说压住这个右臂，从左鼻孔当中的出三次勾气，心里面观想啊，从无始以来，自他一切众生呢，就是以这贪心为主的所做的一切罪业呢，以红色气体的方式呢，就是全部往外排出，这样呢就是排这个三次气。双速度这个做金刚拳，压在大腿的个从两鼻孔当中啊，同时呢出这个三次勾气，出三次勾气的时候，心里面也是观想啊，就是自他一切众生从无始以来，以这个痴心为主而塑造的一切罪业呢，以黑色气体的方式呢，就是往外这个排出，就是这样呢，就是排这个三次气。就开始念的字母啊，还有这个缘起咒啊，以诸佛菩萨的这个三金刚的这种语言呢，就是融入你的这个心啊，获得这种价值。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ambaba Hompada Soha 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ambaba Hompada Soha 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ambaba Hompada Soha Gakanga gana, tsatsan zazanya, tachan zazana, tatan dadana. Baba baba mayara la a haha saha cha. Gakanga gana, tsatsan zazanya, tachan zazana, tatan dadana. Baba baba mayara la a haha saha cha. Gakanga gana, tsatsan zazanya, tachan zazana, tatan dadana. Baba baba mayara la a haha saha cha. Om ye dama head the jababa, head and deken tatangato. Haya and deken zayo noroda, eoba dama hamana asoha. Om ye dama head the jababa, head and deken tatangato. Haya and deken zayo noroda.Eoba dama hamana asoha. Om ye dama head the jababa, head and deken tatangato. Haya and deken zayo noroda. Eoba dama hamana asoha.然后呢，就是为呢，就是你以天边无际的一切众生，让他们获得圆满正等具足的果位，让真正的这个菩提心呢，就是发起来。
南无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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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无阿弥陀
在自己的这个前面的这个上面虚空当中啊，就是大概一尺高的地方呢，应该就是个前板这个莲花上面呢，就是这个狮子宝座上，将自己的这个上师呢，就是观想。在这个上师面前的话呢，你就这个一心一意的开始祈祷，就心里面像就是就是十方诸佛菩萨的智慧众体啊，根本上师如意宝，您一定要垂念我，加持我，让我的这个心融入佛法。让我的这个修行佛法呢，就是圆满成果，所有的迷乱分别心呢，就是全部迁出，获得这个无常的证悟。这些境界呢，像上师一样，就一定要在我的这个消息当中呢，让这个升起来。然后呢，就是以无比的这个恭敬心呢，就是一直这样这个祈祷，要求就是念那个上师的这个祈祷文呢，一般来讲念21遍，就是你非常强烈的这个信心来合掌，就是。前面就是观想上师，就是在他面前一直这样念。我们先说在这面前，跟词叫对接成那边来嘛。前面本座叫老索兰的，光觉多半破了心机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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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先说在这面前，跟词叫对。继承那边来嘛，前面本座叫老索兰的，光觉多半破了心机了。念完的衣服的话呢，就上师呢就是融入这个光啊，光呢就是融入了自己的这个身体，然后上师的这种智慧和自己的这个心呢，就是变成这个无二无别，然后在这样的这个境界当中呢，就是安住，不跟随这个一切的分别念，也不执着现在的这种心事，也不呢就是引起就是未来的各种这个一些这个分别的事情呢，就是什么都不执着，就这样的境界当中呢，安住就是。已经讲了，在这个修习佛法的时候，尤其是修安忍的时候呢，就是一定要，了知，安忍的这种这个作用，就是同时呢，自己要坚强啊，就是如果不坚强，就是较弱的话呢，在任何事情面前就是不可能，能站起来，所以，我们修行人一定要有一种坚强的这种毅力、意志啊。那么今天呢，就是只是用比喻来就是说明这个问题。有者见积雪，凡尘气见涌；有人见他雪金黄，复闷绝。此而大差别，习有勇取之。那么这里面就是说，有些人呢见到自己的比如说在这里作者呢，主要是用一个就是战场的这个比喻啊。来这个说明我们修行人的坚强和脆弱啊，我们每一个人都
也应该就是多多少少的了解，就是比如说人就是到了这个战场上的时候呢，就战场上呢有各种情况都是会发生的。那么这个人与人之间就是互相这个搏斗，就是在战争的过程当中，有些人呢自创自己的身体啊，就是用兵器来就是自创自己的身体的时候呢，那么自己的这个身体就开始流血的时候，就他见了自己正在流血以后呢，有些人就非常的这个勇敢。就是勇敢，就是反而呢，就是增加他的这种毅力和这个勇气啊，就勇气。他呢，就认为是我一进这个树上了啊，就我对这个对方呢，就是必须就是战胜不可，就是你就必须战胜不可。然后呢，就是他就勇猛之前，勇往直前，就是会有这种现象。而有些人的话呢，也不是这样的，就是看见别人就是在那个战场过程当中呢，就是这个身体出血啊，就是自己呢就是完好无损，就是对自己呢一点就是损害都是没有的。但是看见别人已经受伤了，就别人已经流血了，那看见之后的话呢，就是他就非常这个害怕，就是惊慌失措啊，就然后呢，就是自己就昏厥在地，就有这种情况。所以这两个比喻，这两个差别呢，应该能分别出来，就是一个是这个坚强者，一个是娇弱者啊，就是奴仆。那么我们在修行过程当中呢，也是完全是这个一样的，就是这些呢，并不是是依靠这个外境而这个起作用的，完全是依靠自信的这种力量来这个判断。有些人呢，遇到这个安忍的这种对境的时候就是他的的确确是那个遇到再可怕的一些对境呢，比如说别人呢就是真的用刀啊，就是来这个刺伤你的身体，或者是用那个特别刺耳的语言来就是就侮辱你的话呢，你就完全让这个黯然。那我们这个修行人的话呢，应该是在这个修行过程当中啊，就不管是遇到什么样的这个环境，就是寒冷也好，然后这个一些饥饿也好，或者是遇到了一些别人的这个毁谤在什么样的这种这个挫折都可能会这个遇到的。但遇到这样的这个逆境的时候呢，看我们怎么样这个盗用。像一个呢，就是说这个射衣啊，就射衣。古饮秦海苦，莫为诸苦怀，直至终逆苦，不乱心成名。他这里呢，就是说
所以呢，我们这个应该就是亲子事件当中的就任何一些危害啊、困难呢、啊，就当你遇到这样的时候呢，你就不要特别的去痛苦啊、伤心呢、啊，就是一定要把它就是抛弃，就是不要特别的去看重，然后千万千万不要就是被这些这个痛苦啊、被这些这个损害和威严呢，就是将你的这个道心呢就是摧毁。所以我们应该这个每一个人在这个修行的道路上呢，就是肯定会是遇到一些坎坷，遇到一些这个磨难，在那个时候呢，就是千万不要被这个威严呢就是吃穿自己的这种修行的这个心脏。就是如果你的这个修行呢就是很坚强的，就像是山王一样的，不被任何这个波涛啊、狂风啊，以及这个大风灯，就是任何威严来就是传播的话呢，那么我们的这个修行呢，就是一定会是就是圆满这个成功的。而且很多的这种制造威严的这个一些这个魔种啊，就是他们也是最后呢就是修此而立的，就是最后呢他们也是这个无济于事。所以呢，关键是我们的这个心的力量很重要的。因此《华严经》当中呢也是就是这样去说的，就是应该升起就是坚定自信啊，就是应该升起坚定自信。引导呢就是升起什么这个身体之心，就是身他之心，身他之心的是胜过他，胜过其他的这种坚定的心，一定要。在修行过程当中，一定要产生这样的这种两个坚强的这种心啊，就是坚强的心。如果我们产生这样的这种心的话呢，那么就是自证门呢，就是即使说你在这个修行过程当中遇到一些违缘的话呢，就是也不会就是堕入这个世人呢就是不愿意看到的一些这个就是无人道的这种坑当中啊，就是坑当中。这萨迦班智达以前也是这样讲过，就是智者呢，就是无论就是在这个穷极，绝不埋步愚者道啊，就智者再怎么样的这个就是到了这个三穷碎尽的这个地步啊，就是他也不会这个迈向愚人所去的这种这个不如法的这个行为啊，或者说是这个很脆弱的状态当中，就是不会这样的。所以智者呢，就是他永远的，他遇到什么的这个违缘的话呢，就是反而就是就成了就是他的岁缘啊。比如说我们这个货上面呢，如果这个欲啊，或者是这个干性呢，就是加的越多的话，那就是这个祸眼呢，就是越这个自然。而修行非常好的人呢，遇到的这个违缘呢，就是越多呢，就是实际上他的这种修行呢，就是越来越这个正上啊。
下面我们讲的是，第四个作揖的功德啊，就是坟前住饭呢，虽身多苦害苦，然因亲必苦，理可称等第一。直呼真用舍，于为施舍者啊，就是于为施舍者。他这里呢，就是说，这个我们遇这个烦恼呢，就是进行这个生死剥夺的过程当中呢，就是可能会我们呢，就是经常就是遭受众多的这个痛苦比如这个但是呢，就是在这个想战胜他的这个对方的时候呢，就是也会就是遇到各种的这种麻烦。同样的道理，我们呢无始以来的所谓的这个烦恼帝君呢，就是也应该是在每一个人的相续当中是势力是非常强大的，也就根深蒂固的。那么我们要战胜这样的这个庞大的这种敌军军队的话呢，就是一定要有一种勇气，要耐心啊，就不能就是你认为是一两天啊，我已经血如菩萨，现在已经血了半个月，已经半年了，就是现在我的相续当中还没有这个完全的断掉所有的贪嗔痴啊，就这也可能不能这个决定的。任何一个烦恼呢，就是在我们相续当中串习的非常长啊，就时间是很漫长的，因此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很有可能就是产生各种的一些违缘呢就是病魔啊、苦难啊等等，就是会这个出现的。因为有些人修行的这个越来越好的时候呢，魔王不信就是不高兴，反而呢就是对你制造的这个违缘越多的。一定的不精进的人呢，就是魔王是就是不会给你造违缘的。那天什么交接书里面呢，说是说是因为那个魔王波旬很高兴你特别懒惰的话，那就是他很损你的，他不会有什么违缘的。为什么呢？这就是你所性质的就是魔也啊，就是魔的这个，因为你天天睡懒觉，天天什么没有进进的话呢，那就是魔王波旬就是非常的高兴，对你相当的这个支持啊，就很支持你的这种工作。而如果你特别精进的话呢，那这个这个违缘呢，就是会这个就是出现的。在这个时候呢，我们也不能就是因为出现一点违缘呢，就是马上放弃，就是这是不行的。应该是就是很勇敢的，就是去面对，就是亲必苦，而且应该这个亲自这些苦难呢，就是你不要这个特别的这个在乎。当你遇到一些痛苦的时候呢，就是不能这个在乎，应该呢就是理理的，就是克制自相续当中的贪心嗔心等，就是一切烦恼。妙笔经文经当中呢，也讲了一些对治烦恼的这些方便方法。比如说我们这个要对治这个贪心的时候呢，就是观一些不净观呐、还有那个白骨观呐、等等，就是要对治自己的这种嗔恨心的时候呢，就是观这个大慈大悲啊，就是观大慈大悲观然后对治自相续当中的痴心的时候呢，就是用那个十二缘气当这个修法来进行对治。所以我们应该在这个不同的这种方法来就是对治，就是自相续当中的贪心嗔心为主的一切烦恼，就是进行这个生死剥夺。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如果没有就是制止这些烦恼的话呢，就是烦恼对我们的这个危害，就前面有关这个经论当中所讲的一样，就是一定要就是全力以赴的就是制止这些烦恼。如果我们能这个制服这些烦恼的话呢，这就是世界上的真正的勇士啊，真正的这个英雄好汉。我们这个世界当中的这些敌人呢、世界当中的这些敌人的话呢，其实你没有杀的话呢，他是这个业和烦恼这个聚合的这种脆弱的身体啊，这是在这个几百年之后呢，就是必定会是自然这个死亡的。我们前面所讲的那样，就是什么这个就是最后的话呢，就是就毕竟会是这个死亡吧，就是终必会这个死亡的。那么就是而烦恼的这种敌军的话呢，如果我们没有进行对峙的话呢，它从无始以来一直这个损害着我们，但现在的话呢也还不断的就是会害着我们的。所以说呢，就是它如果没有依靠对峙，不可能会死的。因此呢，就是必须要就是对峙。
下一个颂词呢是这样讲的，苦海犹住得严泥出教门，悲悯生死中修乐行善啊，就是这样呢，这样的意思，在这里的意思呢，就是说所谓的这个痛苦啊，就是苦难呢，就是应该说是有很多的这个功德，它有什么样的功德呢？就是有严厘心呐，迁除傲慢呐，对众生升起悲心，还有呢，就是修持坐卧和乐于这个三法等啊，乐于心三等，就是这些功德。那么这个意思呢，大家也应该清楚，是让我们在这个修习的过程当中啊，就有时候呢，就是遇到了一些这个违缘呐、苦难呐，这些呢，应该是对修行是有帮助的啊。就有些人认为是啊，我现在什么都不顺了，千万千万不要遇到这个困难，否则的话呢，我就不愿意就是接受就有这种说法。但这种说法也是只不过是一个角度而言的，真正。有些人，让这个专为道用的人来讲呢，就是所谓的这个苦难呢，就是应该是有一定的这个功德和利益。比如说我们就是看见释迦牟尼佛的本事传的时候呢，就是佛陀也是当刚开始要向出家的时候，首先就是他到这个外面的这个城市外的时候，看见一些生老死病的这种痛苦，看见痛苦以后呢，然后就是在显现上呢，就是升起出离心，马上呢就是前往寂静地方去实现这个出家啊。就是从这个佛陀也是这样的，但后来的莲花色比丘尼的话呢，在因为他的生活当中就是苦难就是比较多，就是后来呢就是出家而这个证得阿罗汉果位啊，就证得阿罗汉这个果位，然后呢就是像弥勒这个尊者啊，就是虚云老和尚啊，以及这个历史上的许许多多的这个高僧大德的话呢，在他们的这个生活当中呢，也经历了就是相当多的一些这个苦难，就是没有这个苦难的话呢，就是不一定有这个后来他的这个成就。所以我们修行人的话呢，就是应该是关键遇到自己这个痛苦的时候呢，看这个痛苦呢，就是能不能用得上啊，就是能不能这个用得上。如果你真的依靠痛苦来用得上的话，就像下面所讲的，有几个功德，就是第一个呢，就是产生这个厌离心。比如说你自身呢，就从来没有感受过任何痛苦的话呢，在这个轮回当中根本不知道是这个轮回是如此的这种痛苦。所以如果你不知道痛苦的话呢，从轮回当中就是要这个处理的这种心态呢，就是也不会这个产生的。像四百轮里面所讲的那样，就是无常就是痛苦的这种道理呢，就是一方面是他
他不知道是这个烟瘾。但如果真的知道是玩法皆苦的这种什么那个玩法无常的诸行皆苦的道理的话呢，也可能不会这样的。总而言之呢，我们的这有些人的生活当中啊，就像我们前面讲的是无苦无处理，就没有那个痛苦的话，那就是真的在轮回当中是不一定有处理的。我们在座的有些这个佛友啊就是在你的生活当中呢，就是以前可能没有遇到过这个挫折困难呢、啊、这样的话呢不一定有今天的这种学佛和认识这个佛教的这种机会。就所以呢所谓的这个苦难呢，就是在你的相续来讲呢，就是让产生处理性的功德也是有的。然后第二个这个功德呢，就是就前处这个傲慢，就是较劲傲慢。如果我们没有遇到这个苦难的话，那就是自认为是自己是高高在上，非常了不起，傲气四足。而当你遇到苦难的时候呢，你的这个原来的这种傲慢的心态都没有的。所以有时候呢，就是这个产生痛苦以后，就是自相续的这种傲慢心呢，也会就是得以这个摧毁的。然后呢，就是自己相续当中如果产生一些痛苦的话呢，就看淡如道众生的众生呢，也就是升起悲悯之心。所以这个苦难呢，就是对我们的这种这个众生的悲心呢，就是自然而然增长。然后呢，自己在如果生活当中遇到一些这个痛苦的话呢，我们就感觉到啊，这个所谓的痛苦确实是非常难受啊，难受。那这些痛苦的因呢，就是造恶业而这个引起的。而我非常希望这个快乐，那这个快乐的因呢，就是心是善法而带的。因此呢，我从心意和一定要就是断恶心善，就是一定对自己的这个修行呢，就是有所这个增长。所以呢，就是心是善法方面来讲有一定的这个帮助。所以你每一次这种不幸的这种遭受啊，有一些这个痛苦啊、困难呢、啊，这些的要这个拥有这个修道上，拥有这个以大乘的这种菩提心啊，大乘的一些处理心啊，大乘的一些佛法来这个设置的，大乘的一些这种修行来设置的话呢，那一定是有这个功德的。Om Bandarangara Banasadardha